大家好，我们这个小节呢，要针对前面的一些特性，透过范例程式来验证它的功能。我们会使用 MATLAB 的软体。我们先看第一个例子，去计算基点位置。我们给你一个转移函数是 s 五次方加上2 s 四次方加上3 s 三次方加上6 s 平方加上5 s 加三分之十。在写程式的时候，我们先把系数一、二、三、六、五、三放成一个横的向量，外面的指令是 ROOTS，就是求它的根的一个指令。所以呢，透过模拟结果，就可以很快的把这个五阶的多项式的根，透过 MATLAB 这个软体就把它做计算出来了。所以呢，罗斯表是100多年前罗斯所发明的一套演算法。那个时候的人因为没有电脑，所以必须透过罗斯表去做计算。那现在的工程师非常的好，因为有 MATLAB 这个软体，它可以直接帮你把根求解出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这个例子，它是转移函数跟基点的位置。我们给你一个转移函数 g。它是 s 乘上 s 三次方加上60平方加 11s 加6分之200。那怎么样把这个式子透过程式去做一个计算，它几点位置呢？所以我们这边有程式码。首先，先写它的分子的系数 numg 就是200。再来，它的分母，因为它是 s 乘上 s 三次方加60平方加 11s 加6，所以在DNG 就是分母的意思，其中的 CONV 就是 convolution，是做两个多项式的相乘。10就是前面系数 s 的系数，那16116就是后面的系数，两个做 convolution 得到分母的转移函数，再把它写成 TF 就是 transfer function，把它做成一个 g 就是我的 g 的转移函数。那这时候利用MATLAB 里面内建的一个指令叫做 feedback，g 跟 e，e 代表什么？就代表 h 是单位复回收，就得到我们 b 回路的转移函数 t 了。这时候透过一个指令 pole，就可以把这个转移函数的基点求出来，所以得到了基点位置，如就是负的4.276加减2.509i。还有负4.276减2.5409i，还有1.2760加减2.5409i。再来，我们看一下使系统稳定的 k 值。哦，那这个范例呢，它本身是一个透过程式的迭代。假设 k 从一冒号一冒号2000，代表 k 从一到2000慢慢递增。k 是一个向量，它是12345，一直到2000的一个数字。然后进入一个回圈 for 是一个回圈，每次从一增加到它的长度，就2000的长度。所以它会从一开始，一二三四慢慢增加，然后呢，把分母的系数 dnt 就是1、18、77跟 kn 然后呢，root 就求它的极点根的位置，特定方程的根的位置，然后呢，r 呢就是求它的实部，因为我们要判定它的值有没有大于零，所以呢，如果大于零代表什么意思？就代表它跑到右半平面去了。所以透过一个迭代，告诉我们说，k 在1387的时候，k 从一开始增加到1387这过程，当我 k 等于1387的时候，它的根跑到右半平面。所以看它的 pole 的位置在0.0012，0.0012。加减 j 8.7775的位置，
好，所以透过这个过程，我们可以计算出 k 当它大于1387的时候，这个系统什么就变成不稳定的系统了。在本章中，我们针对线性非时变系统进行稳定度的判定。那这里有两种方法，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针对零态响应决定它的 BIBO 的稳定度。那这个 BIBO 的判定呢，通常只有二分法，就是所谓的系统稳定或者系统不稳定。那第二个方法呢，是针对零输入响应决定它的渐进稳定。那在看渐进稳定的时候呢，基本上是三分法，分成三种情况，就是系统稳定、系统边线稳定跟系统不稳定。好，所以这个 BIBO 呢，是针对零态响应来做判定，它看的是在输入有输入讯号的情况下，输入讯号是有限的情况下，看输出的讯号是不是有限，就称为 BIBO 稳定。那渐进稳定呢，是假设输入讯号没有的时候，但是系统有初始值，看这个时候零输入响应情况下，看输出的讯号，当我时间变得很大的时候，可不可以逐渐的趋近到零的情况下。在这个章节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章节，针对系统的稳定度。那在所有控制系统的设计分析的情况下，稳定度的判断通常是第一个步骤，也是最重要的步骤。因为稳定度如果它是稳定的话，这个系统就是可以使用的，可以实现的。如果这个系统是不稳定的，它就是不可使用，因为它的数值会发散到无限大，它就是一个不可实现的系统。